好，我是阿红，欢迎来到我们《风火轮》第三集。好，我们今天介绍的是这台特斯拉3。好，我们来开箱。好，嗯，我们之前有介绍过一台特斯拉3，还有特斯拉1。我们特斯拉有4台的。好，我们今天的特斯拉3就介绍到这里，拜拜。